好的，大家好，我是杨老師。我們現在呢正在學習的是 HSK 5級考前輔導課程，幫助大家複習和準備 HSK 5級考試。那麼我們現在呢正在學習的是閱讀的第3個部分。那在閱讀第3部分裡邊，我們會看到5篇文章，讀完以後呢，我們要去回答，一共是20個問題。每篇文章呢，大概是有4個問題。那在問題裡邊，常常會有一種問題出現，那就是他問你這個詞是什麼意思。在文章裡邊會有一個詞是大家以前沒有學過的，那他會問你，你猜一下這個詞是什麼意思。那這樣的題目是非常多的，所以呢，我們要一起來看一下，如果我們真的遇到了這樣的問题，那答案應該怎麼去找呢？那一般來說呢，我們首先要看一下上下文，就是前邊是什麼，後邊是什麼，然後來猜它的意思是什麼。比如說我們看這個題目，最前面我們不管，他說呢，這時他忽然發現那位老喜劇演員正目不轉睛地看着老闆，觀察老闆的一言一行。所以他問你目不轉睛是什麼意思？他說的是第2段劃線詞語目不轉睛形容老演員怎麼樣。那麼我們這個怎麼去找答案呢？我們要看一下他目不轉睛地看着觀察老闆的一言一行。如果大家知道什麼是觀察的話，一定知道觀察這個詞是非常認真的去看。那我們来看一下目不轉睛 A 觀察仔細，所以答案應該是選擇 A 觀察仔細，因為他就一直看他。那實際上目不轉睛，這個目是眼睛，睛也是眼睛，但他的目不轉睛的意思是他眼睛一直看，認真的看，所以眼睛都沒有在轉的意思，眼睛不動，一直盯着看，這個叫目不轉睛。那麼這個是上下文猜詞義，你在後面可以找到答案，但是同時你也可以思考一下目不轉睛4個漢字，目是眼睛，睛也是眼睛，不轉就是眼睛不動的意思，就是非常認真的看的意思。這個也可以大概猜一點點，但是最重要的還是要看這個句子。你覺得這個句子你看到了，那必然你可以猜出答案來。好，我們來看一下這個。詩人吃了一驚，取悅自己。智者笑道：白天開放的花都是為了引人注目，得到讚賞，而這夜來香在無人欣賞的情況下依然開放，它只是為了讓自己快樂。一個人難道還不如一株植物？所以他的問題是取悅自己的意思是什麼？那詩人說取悅自己是什麼？智者回答了，取悅自己是，你看夜來香這個花呢，晚上開，沒有人看它，它是為了讓自己快樂，所以取悅自己的是必讓自己開心，意思是讓自己開心。那麼另外一個方面，你還可以選擇找到答案的是自己，你知道了。那取悅你可能不知道，但是悅這個字它的意思是高興的意思悅這個漢字的意思是高興，高興自己，那大概的意思是讓自己開心的意思。如果你能知道这個漢字的意思，應該也可以猜出來但是主要看的還是上下文，你在文章的後邊一般來說是可以找到答案的。那我們再来看一下這裡邊我們要去學會根據漢字去猜詞義。夏天我看到的是
骄陽似火，酷暑難耐。那他問的是酷暑難耐的意思最可能是什麼？我們來看一下耐這個字。耐這個字你在什麼樣的詞裡看到過它呢？比如說忍耐、耐心，對吧？所以耐是 bear 的意思，是忍耐的意思。那難耐，很難忍耐的意思是什麼呢？受不了。所以答案應該是 C 啊，耐是忍耐的意思。所以如果你知道裡邊的一個漢字的意思，你也比較容易猜出來它的意思是什麼。而且你看一看這篇文章裡邊，他說的是呢，孩子和媽媽的想法是不一樣的。孩子總是看到好的，那媽媽呢？她說呢，我看到夏天呢，我就看到熱，骄陽似火。你可以看前邊，驕陽似火，太陽像火一樣，那當然就是熱的受不了啦。所以前邊也可以給你一點點答案啊。這個是我們的猜測詞義的題目。這個題目呢，在 HSK 5級閱讀的第3個部分，基本上一定會有一個，就是5篇文章裡邊一定會有一個題目是問你這個詞是什麼意思。那如果你遇到這個問題，你就要去用2個方面。第一個方面是漢字的意思，你去猜一猜。第二個就是你看前邊，看後邊，然後猜一猜。這個其實沒有你想的那麼難。那然後我們再來看一下這個。一個青年大學畢業後，曾為自己樹立了許多目標，可幾年下來依然一事無成。他決定去找一位智者。他找到智者時，智者正在屋裡讀書。他向智者傾訴。那他問的是他傾訴，智者聽後微笑地對他說：“來，你先幫我燒壺開水。”那你看一下哈，他向智者傾訴，智者聽了以後說什麼？那所以他一定是智者聽到了這個他說什麼了。而且你看一看這個訴，你可能不知道傾，但是你一定知道訴是什麼，告訴啊。所以一定是說話的意思。那我們來看一下答案是什麼？訴說話，所以呢，傾訴的意思是說心裡話，說心裡話啊。好，那這個就是因為他不高興嘛，你看到就是他沒有成功，所以他傾訴，那一定不是祝賀，也一定不是借錢啊，他一定是說心裡話。那麼如果你看漢字，你有一個漢字是你認識的，你熟悉的，你知道意思的，也是比較容易猜出來的。好，那麼大家不知道還記不記得，在閱讀的第1部分的第1課裡邊，老師向同學們介紹了怎麼去學習詞彙。那個時候呢，我向大家介紹了，在你學習詞彙的時候，你不要只是看這個詞是什麼意思，你要去想每一個字是什麼意思。那5級裡邊大部分的詞彙，你可以分析這個字什麼意思，這個字什麼意思，然後放在一起什麼意思。這個方法對你非常有幫助，是因為有很多時候特別是5級和6級，這個詞可能你沒有學過，但是你認識裡邊的漢字，你是再看一看前邊，看一看後邊，你完全可以猜出來這個詞的意思大概是什麼。這個就是漢語非常好的一個方面。比如說我去學習英語的時候，如果這個詞我沒有學過，我真的沒有辦法去猜了。有可能你可以看上邊下邊去猜一猜，但是漢語其實比英語更容易的一點就是你還可以看漢字去猜，這個真的非常有幫助。好，我們再继續看一下漢字和上下文一起猜。我們看當少年挑着水桶，提着水壺走來時，那些口乾舌燥的尋金者蜂擁而上，爭相購買少年的水。所以第3段蜂擁而上說明什麼？
那麼大家呢來看一下，這個少年呢，他去挖金子，但是呢，那個地方的人沒有水喝，所以這個少年說：“我不挖金子，我去找水。”他拿了水去這個地方呢，大家都很口乾、很渴，所以呢，來買少年的水。那問你蜂擁而上是什麼意思？所以應該是大家都想買，很多人要買的意思。那我們怎麼去知道這個答案呢？我們來看一下蜂啊，蜂是什麼意思呢？是蜜蜂。蜜蜂有一個特點，就是蜜蜂每次出來的時候都是很多很多一起。所以如果你知道蜜蜂，如果你知道蜜蜂的特點的話，這個也比較容易找到答案啊。我們來看一下，蜜蜂像蜜蜂一樣，意思是買水的人很多啊。那首先一點是，大家瞧不起少年肯定不對，因為大家都來買他的水了，然後賣水更賺錢啊。他是问题是尋金者怎麼樣？所以尋金者就是找金子的人，跟賣水沒有關係哈。那周圍有很多蜜蜂，這個也完全不對。雖然你看到了蜂，但是不是真的有蜜蜂，因為大家在買水，所以跟蜜蜂沒有關係，是像蜜蜂一樣去，那就是人很多的意思。那這個呢，問題有一點點難，它需要你去考慮漢字，也需要你去考慮前邊和後邊啊，大概是能夠猜出來的，大家也不用特別擔心。然後我們再來看一看，有的時候這個題目真的太難了，我看了漢字，看了前後文，我還是覺得有點難。那我們還可以用排除法，就是 A、B、C、D 裡邊一定有一些是非常明顯，它是不對的。我們來看一下，冬天怎麼樣？這時的寒號鳥，一種鳥，身上的漂亮的羽毛都掉光了。夜間，它躲在石縫裡，凍得渾身直哆嗦。它不停地叫着：“好冷啊，好冷啊！”等到天亮了，就造個窩呀。等到天亮後，太陽出來了，溫暖的陽光一照，寒號鳥忘記了夜晚的寒冷，於是它又不停地唱着：“得過且過，得過且過。太陽下邊暖和，太陽下邊暖和。”那他問的是得過且過，最可能是什麼意思？我們看一下這個鳥呢，它在春天、夏天、秋天的時候呢，不做自己的房子，不造窩。到了冬天呢，它就躲在這個石縫裡面，非常非常冷。那它這個時候就說：“哎呀，我明天太陽出來以後，我就做個窩呀。”但是太陽出來以後呢，他就忘了晚上的這個冷，然後又去玩了，又沒有做窩啊。然後呢，他晚上就很冷。那麼，所以得過且過最有可能是什麼意思呢？首先，它一定是不好的意思。所以，尋找機會、努力奮鬥一定是不對的啊，一定是不對的。那麼再來看一下呢，這裡還有一個不太現實 ，not realistic， 就這個不太現實呢，也是不對的，因為這個它的整個故事告訴我們的是，這個寒號鳥呢，它對自己的生活沒有要求啊，要求非常低，就是我只要不會凍死就可以了，太陽出來了就可以了。啊，晚上再說吧，不管啊。那這個應該要選擇 A， 就是要求不高。那如果你覺得很難去判斷的時候，你也可以先試一試，把不對的、明確不對的，我們先拿掉，然後我們再來考慮哪一個是更符合這個文章的意思。這個也是一個很好的方法啊。這個就是我們的猜測詞義。很多同學呢覺得，看到這個問題的時候就會很緊張，不知道怎麼去做。那麼我們再次說一下，答案一般來說有2個方法。第一個方法就是你要去看漢字的意思，
第二個方法就是你在前邊和後邊找答案。當然了，有的時候你需要考慮一篇文章的意思，這篇文章這個故事的意思，你才更容易找到答案，這個也是有可能的。所以呢，這個題目建議大家在讀完了以後再來做。你先把文章都讀完，然後再來做這個題目，可能效果會更好一些。那在做這個題目的時候，你再去讀一下前邊和後邊，就容易找出答案來了。那麼這個題目呢，你可以用1分鐘的時間去做，因為別的題目你會做得非常快，那這個題目呢，可以稍微多花一點點時間。好，這是我們的這個猜測詞義的題目。那然後呢，我們如果我們這個猜測詞義做得差不多了希望大家呢能夠學會這個方法以後呢，多去做一些猜測詞義的練習。那然後呢，我們先休息一下，一會兒我們一起來學習文章主要說什麼？那這樣的問題我們應該怎麼去解答？好的，那我們現在先休息一會兒。